最早想要做萨克斯风这样子一个儿童音乐的构成的儿童剧，就是觉得音乐是最能够连接大朋友小朋友情感的一种东西。那后来我们觉得在城市中间小朋友都很孤独，有时候蛮孤单的，那上课回家爸爸妈妈也很忙，那音乐其实是最能够马上把我们连在一起。我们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充满想象力，而且最重要的是一个温暖的作品。